好。OK，Hello， 大家，现在是晚上9点半。我刚刚运动回来，然后洗了个澡。今天是周五的晚上，所以我们想要一起吃个宵夜，看影片。最近那个星期三上 Netflix， 所以我们今天晚上要看星期三。我要自己来用一下宵夜，本来是想说，要出去买还是自己做，但是我们觉得自己做比较干净，然后也比较方便，就不用往外跑，所以就回来自己用。然后跟大家介绍一个我们很常吃的宵夜，噔噔，就是香菇，然后还有洋葱。哎呦，这是我刚刚去运动完回来的时候先洗好、切好、腌的。这个是五花肉，等一下我们要把它们切一切之后放进去气炸锅里面，这是我们很常吃的宵夜。这样看得到吗 ？OK， 香菇的部分呢，就是杏鲍菇的部分，我就是会随意切，就是用剪刀剪比较快，随意剪。就我们家哥哥很爱吃菇嘛，所以我就会用香菇类的。第一次操作的时候，想说放气炸锅试试看会不会很好吃，结果惊为天人。香菇的部分就是切成自己喜欢的大小，这样。然后通常我都会把这个地头，这个地头我们也会吃哦。然后把地头剪掉之后，切一半就可以了。因为它气炸过后它会变小，如果你切1/4，它会没什么，就是没什么口感，这样看起来很多吼，我也觉得好像有点用太多了。但是它等一下会缩小，应该还好。OK， 我刚刚把猪肉先放下去气炸了，然后我用了，因为那个猪肉比较厚，我不确定要弄多久，我用味噌跟酱油先腌过，放进气炸锅里面，让它先用180度20分钟。然后香菇的部分呢，就是进去要一些油，所以我们要倒一些橄榄油，或是你们家自己有的食用油，把它拌匀，让它有一些油扒在上面之后，再放气炸锅。现在在弄猪肉的同时，我想说一起进去比较快。最近真的蔬菜好贵哦，就是想跟大家抱怨一下，我觉得蔬菜真的很贵耶。我平常去的菜摊，就是最便宜的时候是3把50块青菜，然后其他的就蔬菜也没有说很贵。这礼拜去买的时候吓到哎，就是因为台风的关系嘛，那个蔬菜竟然1把变50块哎，然后像茄子、青椒、番茄、南瓜。1斤都快要200块，189、159，哎，这样谁买得下去啊？吓死人了！平常我都是去菜市场买菜，我不会去超市，因为我觉得超市好贵。我又每天煮饭，所以我不会担心菜很容易放在冰箱坏掉什么的，所以我就尽量都去菜市场买菜跟肉。结果这个礼拜发生了一件事，我去买那个骨头肉，我想要回来做糖醋排骨跟煮糖油，我还记得。150块，结果买的当下我没有注意，我就跟他，因为他就是一整盘已经切好了，我们还是在开车吹冷气的当下拿回来到家里，结果发现拿回家的时候，它已经臭掉坏掉了耶，好夸张哦，很恶心。我不知道是路程真的太热，还是路程太远，我觉得好夸张哦。可是后来因为我 po 在我的 IG。有朋友跟我分享说，会不会其实他本来就卖那个坏掉的肉？哇，天哪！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，那我觉得这个老板有一点太过分了吧？就反正就是回来我发现它臭掉坏掉之后，我马上就把它丢掉了。然后这礼拜去买菜的时候，就是发现菜好贵，整个很打击家庭主妇的信心哎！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感觉，就是天哪，我每天都精打细算在算那个菜钱。结果发现那个菜变很贵的时候，真的觉得晴天霹雳，我的天快塌下来了。好，反正就是小抱怨，跟大家抱怨一下。我的重点就是我本来会在我的那个宵夜的香菇里面加
罗曼或者是青椒或者是豆干那些。然后因为豆干我这礼拜没有买，所以就没有放豆干。然后青椒跟罗曼，像我刚刚去下午的菜市场，我想说为了宵夜我要去买一个罗曼回来，因为家里都没有蔬菜了，想说去买个罗曼回来，就这样小小一颗。他竟然称完跟我说120块，我刚刚说不用了，谢谢，赶快放回去。现在这个菜都吃不起耶！天哪，我快晕倒了。好吧，就是这样。坏消息，坏消息！我刚刚一不小心，它们有点焦了，但是还是很好吃的啦。然后，通常弄完之后我会撒上这个胡椒盐，这个超好吃的。但是我后来去好事多补货，每次都没看到，被抢光了。OK， 这就是我们的宵夜，我要去吃喽，拜拜。拜拜。警察怎么没啊？就算孩子还是得搭上车。虽然有一点点焦，但是很好吃。对啊。有人一定会说，焦掉不要吃了是致癌，但是我还是想吃。在那边好怪。Hello， 大家，现在是晚餐时间。我上礼拜买了一只鸭，我请老板娘帮我分成鸭胸，然后就分一半之后把鸭胸拿出来，其他的鸭腿什么的就分2包。我就把鸭胸拿出来做鸭肉炊饭。我刚已经把料都备好了，然后现在就是要来炒料。简单的准备了几样料，就是这里面有红萝卜、香菇跟杏鲍菇，还有切碎的洋葱，还有鸭胸。这是一只鸭的鸭胸，然后把它切这种细的块状这样。然后还有洗好的米，这个是3杯米。然后我等一下就把这些料炒一炒，之后再丢进去跟饭一起放进电子锅炊。我这边是要煮一个萝卜汤，然后骨头跟萝卜都已经下去了，但我刚刚已经汆烫过，不知道为什么还有那么多泡泡。等一下把它捞起来。好，把鸭肉下去。我要用我煮汤的这个汤来加在这个饭里面，放下去炊。我刚刚竟然忘记调味了，所以我现在要来补一下调味，希望这个行得通。可能在那边，我没有记要调多少，所以我就以我自己觉得可以的。说要味淋，但是我没有味淋，所以我就用鱼露代替。我觉得应该是差不多的东西。今天的晚餐超快的，就是备料、炒料，丢下去，按开始，然后汤也在那边慢慢炖。所以我没事的，然后来把那个厨房收一收，等一下等饭好了就可以吃饭了。然后跟大家介绍我今天去早上，今天是周2嘛，然后周1的时候菜市场没开，所以我基本上都是周2的时候才会去市场买菜。我今天就想说去那个10元的商店逛一下，因为我平常都会去逛，但是不一定会买东西。我要买一个脚踏垫
房间，然后我就去看一下有没有喜欢的。后来就看到他们出了马克杯，而且是颜色蛮漂亮的马克杯，超喜欢的，想要跟大家分享。就是这个马克杯，它是灰色的。为什么我会这么惊艳？就是因为它只有20块，它只要20块。为什么会这么喜欢这个灰色呢？是因为它看是高，就是很高级的那种灰色。我不知道看不看得出来，因为我这边有电灯是黄黄的。它有些角度或是照到某些光线的时候，它会变成有点微奶茶色。这个是小渊选的，他想要一个蓝色的马克杯，他早上喝牛奶什么的，而且这才20块，是不是很便宜？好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。这个脏脏的东西。给你，汤也差不多了。我要给你看，给大家看。哇，我刚刚加了丸子进去，就是那个福记的丸子，我真的很喜欢他们家的丸子，很好吃。我等一下拿上面的就好了。白白的汤，很好喝。西西，你的头发怎么有点乱？我觉得最好吃的。你在录你还是录我？录你吗？妹妹。你看我的新杯子。嗯，我们早上去市场，哥哥买了一个新的杯子。妹妹最近拿汤匙拿的超好。这样可以干嘛？这是20元的杯子。慢慢吃就好了，没关系。我吃到一半要跟大家分享，真的很好吃。虽然我调味就是没有抓得很准什么的，就是没有特别去计算要用几次。真的很好吃。我也喜欢。小心哦。嘿嘿嘿。你舌头在干嘛？还好，为什么我觉得你在掉？今天去市场买了鲑鱼、跟鸡肉，还有蒜头，要来处理一下。我放那个保鲜膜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这样子，这个保鲜膜很好用哦，就这样粘住了。
片，然后这个我就是整袋，然后外面还好。然后它这个是我买了2片可以回来用干煎的，然后这个呢是我到时候要煮汤用的，我跟他说我要煮汤的，然后这个是油脂比较多的部分，到时候就可以拿来煮味噌汤。鸡肉也要稍微分开一下，好像还好。我这样去市场买，我早上去市场买这个鸡胸肉1整片，然后我买了2块，然后他都会帮我这样包好好的。然后我还有买了100块的鸡翅，他有帮我把鸡胸肉的骨头跟皮分开，然后到时候我就可以煮，就是煮鲜食或是煮高汤的时候都可以用。然后我还没有要煮的时候，我都会整个放冰到冷冻去。一脚抹布嘞，那边那我把它拿去用。再来是早上买的蒜仁，我本来是要买那个整粒的，没有剥的，因为我觉得最近天气很热，他们放在外面卖，感觉会很容易坏掉。但后来看到有比较好，就是里面没有感觉烂烂的那种，我就挑了1包买回来，还是比较方便啦。我会倒进去，然后一定会用过滤水或者是可以喝的水把它洗干净，因为就算你冰在冰箱也一样，它很容易会有那种酸酸的味道。我先把水果放到这哦。好，等一下水果给我切。是要让蒜头干干的一定要干干的，不然会坏掉。我先把这个插上去咯。好。我闻到的味道有点香香的，又有点臭的。用筷子把它们压。OK， 然后冰到冷冻去，他们到时候就可以这样掰断。